我是美乐蒂，我在这个森林里玩了那么久，喉咙都沙哑了。我现在超想睡的，我要回家去睡觉了。要不要一起回家呢？如果要的话，就跟我来吧，走。啊，我终于到家了，我现在要去床上睡觉了。晚安啊，在这个床真舒适，好好睡，我要好好的睡觉，晚安。哦对了，大家要记得哦，今天晚上会下大雷雨，我会听到雷声，但是没关系，反正没关系，就这样吧，晚安。睡得真饱，我昨天晚上我有听到雷声呢，好可怕哟！现在我因为昨天太晚睡了，现在还想继续睡，那我们就再见吧，拜拜。